兄弟们，汽车异响的原因终于找到了。不管你开的是面包车还是法拉利，只要时间久了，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。这个时候你去 4S 店，他们会不分青红皂白的给你更换各种各样的配件，你们千万不要听他的，以免多花冤枉钱。今天我来教大家通过异响来判断是哪里出现问题了，防止以后去修车的时候被坑。内容比较干，建议大家点赞收藏，因为你早晚肯定用得到。第一，皮带异响，检查皮带暂拧器是否损坏或是松了，暂拧就行。第二，发电机异响，检查发电机单向轮是否损坏，不用换总成。第三，压缩机异响，检查压缩机轴承是否损坏，不用换总成。第四，助力泵异响，检查助力泵内部密封圈是否损坏，不用换总成。第五，废气阀异响，检查废气阀膜片是否损坏，无需更换。第六，气门顶杆异响，需要拆解发动机，确定顶杆能不能保压，不能保压证明损坏。第七，正时轮异响，无需更换，用氩焊填补焊接一下就好。第八，焊罐电磁阀异响，拆下来在地面上敲击一下，有概率解决异响问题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的车是什么车型？欢迎打在评论区，我来告诉你怎么修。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以后遇到汽车问题就来找我，我来为你解决。